大家好，那么在这一期视频呢，我想跟大家聊一下关于说，为什么自己创业的时候，你需要有一些最基础的那些产品能力、运营能力和研发能力。当然，研发能力可能不是必备啊，就是这个只是我自己的选择。我来说一下我自己的看法。首先呢，从我的视角来看，创业其实是分两种形态的，一种形态叫I have a big dream，我有一个非常大、非常能够改变世界的想法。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呢，大部分人的选择可能说我做一个 demo，或者不做 demo 也行，你做一个简单的 BP，做一个 PPT，对吧？然后你可能就拿着这些 PPT 去找投资人来去说，我想拿一部分天使轮的钱来去做一件事儿。那这个是一种思路，然后可能后续你就是拿着大量的投资，然后一步一步最终走到上市，这是一种创业，也是我们过去在聊创业这个叙事下最常见的一种选择。另外一种，叫可能从我的视角来看，它其实也叫创业，但可能和我们刚才说那个创业相比，是完全不是一种概念。就是我觉得这种呢，可能更多叫 business，就是我要去构造一个新的 business，一个新的生意，我需要去发展一个业务，然后让这个业务开始赚钱，甚至可能从第一天开始它就是赚钱的，我让它逐步的去成长起来，变成一个更赚钱的业务。那这个业务呢，它不一定会发展的非常大，但它足以作为一个生意来养活我或者养活我的小团队。那这个才是对我来说更适合的这样的一个创业的定义，所以这个时候其实就会有个问题说，你会看到第一种创业和第二种创业，他们其实是有一些不一样的。第一种创业可能你从一开始你就会有很多的钱，你可以去做一些事情，而第二种呢，你关注的其实是生意，是交易，那你可能没有那么多钱，当然有钱肯定是更好的，你肯定可以把这个事情做得更好，但你大概率可能是没有那么多的钱的，你只是想把一件事儿给做好。那么在这种情况呢，我们就需要考虑一个问题是，如果你的资源是有限的，你怎么在尽可能短的时间把事情去做好？啊，那这个时候我们要做的事儿是两种选择，一种是说哪些事儿我们可以外包出去，那我们能外包的部分尽量外包。举个典型的例子，比如说设计，对吧？设计可能我们在大公司、小公司我们都会看到这个岗位，但对于一个生意来说，设计它不是最重要的那个点。而且它是一个相对可以被标准化的一个产品，所以我们可以选择将设计外包出去。但还有一些东西是我们没有办法外包出去的，比如说，你的产品设计，对吧？你的产品，基本的运营的思路，这些东西有可能都是没有办法外包出去的。当然，研发其实也还算可以外包出去的。对，那这个时候你会把你所有的要做的事儿分为可外包和不可外包。那可外包的部分，我们可以通过各种方式来找到合适的人，然后出一笔钱，一次性的就解决这个问题。但不可外包的部分，我们就会有个问题是，你到底是自己做还是让别人做？那我自己的倾向在于说，我当然可以去找专家来帮我做，但问题在于我的成本会很高。我另外一种选择叫我自己掌握了最基础的从零到一的能力，我能让这件事儿开始 run 起来，它能够开始有用户、有客户的时候，我再去招到更合适的人来去服务这个业务，对我来说是一个更好的选择，因为这样可以让我更加轻装简行。我先把这件事儿跑起来，然后再选择说把它去做得更大一点，而不是我在一开始上来就去招一个，很专业的专家来去做这件事儿。对，所以这个其实是我觉得为什么我会倾向于说从零到一的阶段，我们还是要有自己做的能力，但是从一到一百的时候，理论上你就不应该这么去做了，因为到一到一百的时候，你可能就要考虑的是这件事儿我来做是不是 ROI 更高的，对吧？是不是有更值得我去做的事儿？哎，我应该把这件事儿交给别人来做。那这些可能是大家在一到一百的时候要考虑的。总的来说，我会觉得说这两个其实是两个不同的创业思路吧。如果你希望做的是一个big dream，对吧？那你可能要考虑的是说我怎么去拿到投资，然后我的 dream 是否能够真的改变这个世界。另一种是说，我只是想做一个生意，我只是希望它能够运转下来。那生意无非是说我的收益是大于我的支出的。那你自己在前期去做一些事情，是可以降低你的成本的，然后让你先把这件事 run 起来，逐步的往上去叠 feature，而不是上来就先把 buff 叠满，然后跑了一个月发现说，我靠，项目没有做出来，钱花了不少。那这些可能不是我想要的，因为我希望这些项目能够运转下去。那么在前期自己去做一些基础的事情是必要的。那当你觉得这个东西已经可以稳定下来，且有自己的方法论的时候，那你就可以招到一些人来帮助你去解决问题。这个会是个更好的迭代的思路。好，那
以上这些呢，就是关于这个问题的想法。欢迎大家有任何问题在评论区当中留言，我会选择我能回答的，尽量回复给大家。好了，那我们这个视频到这里结束，拜拜。